侦探迷不可不知道的事，侦探福尔摩斯小说和经典一少年事件簿漫画合者较早推出。福尔摩斯金田一绝对在这五十年之内才有的，应该金田一民国82年左右。福尔摩斯柯南道尔是19世纪的人。对啊，就是跟问爸爸姓氏一样的问，哎，错了再卡掉好了。晚间6点，京都念慈庵全民新攻略。